湾九十周年校庆首次展出大型国旗，另外创校以来四个时期的制服也再度历史重现。四个时期，从大陆的草创时期一直到迁移来台，呈现黄埔建军的一脉相承。另外要强调传承的，还有国军历史的提升部。由校友组成的校友队成员从45岁到65岁，但提起传统正部，气势不减当年。跟学生队演出的新政部分列式分庭抗礼又相互辉映，由于明年就是陆官百年校庆，今年扩大举办要来帮校庆暖身。在于我们只有革命党的奋斗，没有革命军的奋斗，所以开办这个军校就是要以这个学校的学生作为根本，成立革命的骨干，重新创造革命树叶。由于校庆前曾发生校史馆误用对岸照片争议，似乎也借由校庆活动要来展现黄埔正统。不过这时也传出，为了解决兵役延长一年，将推动大学3年休业、1年当兵的政策。如今教育部也传出要加码补助6到12万元，再度引发话题。我自己是觉得不太能接受啊。中间不会有一个空窗期等着两个等着当兵哦，所以你是赞同的。政策引发两极看法，迎接陆官建军百年的同时，未来走向仍持续艰辛。 TVBS 新闻南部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